睡觉的时候听听他的呼噜声，这种呢就问题不大。这种就是多半有点累了。这种呢也没啥事儿。这种听起来似乎有蚊子，但是也没啥事儿。这种赶紧送医院了。如果你的室友或者枕边人打呼噜出现突然断掉或者是憋气惊醒，要警惕我们的呼吸暂停综合症了。我们都知道呼吸其实就是生命，要是有人呼吸老是暂停，一会儿能喘气，一会儿呢又喘不上气，这样的来来回回，心脏和肺就得拼命的工作，负担呢就会变得非常的重，大脑呢就往往会因为缺氧受到一些损伤从而引发一些心脑血管疾病和大脑的疾病其实如果是忘了小的说，有呼吸暂停的患者第二天起来往往都没有精神。不仅如此我们呼吸暂停还有别的不良影响比如我们知道胖子更加容易出现呼吸暂停当然我不是说歧视胖子，很容易忽略的一点呼吸暂停的人也比其他人更容易发胖从而造成一个恶性的循环。总而言之呢，呼吸暂停的危害还是非常大的，无论是自己呢还是我们身边的人一旦出现这种情况，一定要到我们的呼吸科去就医了。